总体来讲，这台车的感觉呢，还是典型的雷克萨斯的动态体验啊。首先说好的方面，它的这个悬架调教的感觉，我个人还是比较喜欢的，当然也是比较典型的雷克萨斯哈。总体上还是纯纯的那种舒适范儿，跟 RX 啊、汉兰达的感觉都比较贴近了。在没有科技和狠活的前提下，能把悬架做这么舒服，也算是比较可以的了哈。虽然它并不像上了空悬那种极度的舒适哈，但是也可以感觉到纯拼体格子的在减少路面的路况传进车里，即便传进来的也是那种在刻意修饰之后的感觉。最舒服的状态呢，就是在高速上通过一个平顺的起伏路面，车身会有一个比较舒适的忽悠的幅度。这台车的自重呢是4520磅，跟对应级别的大汉兰达呢差不太多哈。在忽悠当中呢，也感觉不到车身很重的那种电车的感觉，还是能够忽悠起来的。但是这种感觉呢，对激烈驾驶，特别是对高速过弯不是太友好，侧倾呢控制的比较一般般哈。大家在进弯之前一定要小心的控制好车速。这车行驶起来的静音性做得非常不错，在高速匀速行驶的时候，除了有偶尔不大的风噪声之外，基本听不到太多外面的噪音，胎噪声呢控制的是比较好的，整体行驶起来的静谧性做的也比较雷克萨斯哈。这样静谧的环境，再配上它这个马克莱文森，听一段人声还是比较惬意的。虽然我听的只是卫星收音机，方向盘的转向力度呢也挺友好的，低速比较轻，轻呢也不是早年间丰田家那种无度的轻哈，它还是有一定韧性的那种轻。高速呢相对的方向盘还是比较稳的。那对于这台 TX350， 大家比较普遍关心的还是它的动力性。坦率的讲，这个 2.4T 的发动机在这台车上我觉得够用，但你要说多精彩它也谈不上。我最近的体验呢，主要是自己一个人或者三个人的场景啊，简单的去超市买点生活用品呢，但是并没有满载过，也没有拉过重物，这个是一个前提哈。整体感觉，如果你舍得踩油，车辆也会给你一个预期的提速效果，通过让涡轮尽早介入以及对变速箱更加勤劳的调教，整车的提速性还是说得过去的。我认为高速的表现要好于低速，你的脚在油门上稍微使点劲，涡轮便能够积极的介入进来。在匀速行驶的时候，你脚在油门上稍微使点劲，变速箱呢就会降档来增加扭矩，降档也是不拘一格哈，降一个档位不行就快速的降两个档位，降两个档位不够快速的降三个档位。总之这个变速箱降档那是相当勤劳了。好在呢变速箱调教的还是不错的，整体你也感受不到降档的那种顿挫感，这个该咋的是咋地啊，调的还是挺平顺的。总体上来讲，这样呢在高速行驶的时候，二次加速也是非常迅速的，基本在限速的基础上，车辆速度起来的也是说起来就起来哈，一点都不含糊。你在限速开车也不会显得车开得很快哈，也有车开得比较慢的那种错觉，这个感觉还是比较高级的。但是小排量增压毕竟还是小排量增压，早年间流传的那句没有肉车只有肉人这句话呢，也只能说它加速性，但是加速的过程是否顺畅，这个就不敢保证了哈。我这段体验这台车呢，最难受的情景一个就是高速堵车的时候，在高速上堵车频繁的蠕动，前车起步速度起来之后，你就得迅速从静止起步赶紧跟上哈，油门踩浅了呢，车懒懒洋洋的，这样呢你下意识的就会深踩油门，深踩油门呢涡轮开始介入，涡轮大概呢在1700到1800转左右就开始介入了，发动机你觉得它刚开始上劲儿，前面一脚刹车就停车了，你就得停车，那反反复复的这个过程，感觉到这个过程里面车辆从无力到迅速来劲儿，到马上松劲儿，这个过程还是挺难受的哈，整不好都能把自己开晕了。再一个场景呢就是低速的急加速，这个时候呢还是需要给涡轮一点时间的，虽然它的工作已经很快了，已经很积极了，但是没办法，这个就是涡轮增压的一个工作状态啊，它肯定会有一个等的过程。那还因为这个前段 2.4 这个发动机它自己的自吸是完全不给力的，它用自吸的这部分动力去驱动车辆完全是不太够用的，所以这个等的过程无论是低速蠕动还是静止加速，在初段都会感觉到车身很重，但实际上这车并不重啊，至少在这个级别的油车里它并不算重。那在我这几天的体验当中呢，为了急加速，为了瞬间能够有个好的加速性，直接把油门干到底还是有过几次的哈，
再一个呢，就感觉这台车在高速上匀速行驶的时候，当你迅速的松开油门之后，它滑行的距离是不如其他车型长的，这个确实不太典型的油车哈。还有呢，就是这种小排量增压绕不开的话题，就是在急加速的时候，发动机的音域不是很宽广的那种嚎叫声，确实听得挺心疼的。这要是我爸听见我这么踩油门啊，指定得教育我。但没招，本来呢身材自然条件是不行的，你拼命的挤人家那得多疼啊，叫唤两声呢也是可以理解的啊，孩子不容易。动力这块我觉得如果从够用的标准我还是可以接受可以理解的。那这车最不让我理解的就是它这个刹车的感觉哈。这台车的刹车盘的尺寸呢跟大汉兰达是一致的，车身自重呢它俩也差不太多，但是前一段体验那个大汉兰达并没有感觉到这种感觉这么强烈哈。它这个感觉呢就是刹车踏板你踩它也很紧致，刹车踏板呢也没有任何的旷量，但是不论是高速还是低速就可以感觉到它刹车真正吃劲的那个点很深。虽然一开始呢初段你踩下去也会感觉到刹车的反馈哈，也没有虚位也没有旷量，但是感觉到前三分之一到一半的行程你踩下去基本不会起到太大作用。这台车呢我接车的时候才跑了几百英里，我也看了刹车片，排除了是磨损的原因。这车尤其是刚上车那会儿踩这个刹车给我吓了一跳啊，我赶紧把这车停到路边使劲踩两脚，排除是车辆故障之后我才继续开的。然后在车辆跑起来之后呢，我发现把这个刹车如果踩到一半的行程的时候，刹车也会倍儿灵敏倍儿好用，我才知道这个可能就是它的调教问题。我这还是空车呢，一个人或者三个人的时候，那如果坐满员了不知道情况会不会更严重。我也不清楚这个问题是不是我试装车的问题，商品车呢能不能好一点，我会尽快给大家再找一个商品车试一试哈，看看是这个效果吧，到时候再跟大家汇报。如果也是这种感觉，那就是丰田故意的调教效果了。但我实在是不清楚这么调教目的是什么，为什么非要把刹车吃劲那个点放在行程中间，或者是不是说只有到了 TX500 它那个前盘加大了之后效果会更好一些。油耗呢这两天我照下来，车辆表显的油耗呢大概在20 mpg 左右，当然因为我是体验我照的比较狠，不能成为范例，在这里呢还是仅供大家参考。从动态上来讲，这台车呢悬挂静音转向在这个价位的同级别产品当中给个好评。动力这事儿呢看你怎么看，如果大家对动力有着较高的要求，如果大家预算够用，如果你只想买 TX， 我觉得还是看看 TX500 啊。那如果你就想买一台过日子的买菜车，这车够用。